大家好，今天呢是2026年6月26号，欢迎来到港崔大叔爱吹吹，我是港崔大叔。今天在这个北京中国尊发生了一起令人非常震惊的事情就是说呢，有个小飞机一个可以说是一个人开的飞机撞向了中国尊。这个中国尊呢可不得了它旁边呢就是这个大裤衩就是这个 CCTV 对吧？首先第一点，它撞的时间呢是在今天的傍晚时分很可能呢就是这个什么了，就是这个晚高峰时间很多人都看见了这个飞机撞向这个大厦，而且呢拍了视频，把这个中信国际大厦呢，就是这个中国尊呢撞了一个窟窿而且这个速度呢感觉还是比较快，飞机呢在空中就解体了。说实话呢，飞机撞这种大厦，尤其是撞这种标志性的大厦呢，我感觉呢，除了这个911那个事件，那不是拉登策划的嘛，对吧？那么其他好像还没有听说过民用的这些飞机呢去撞击一个标志性的建筑物。所以呢，从这一点来分析一下，那么是谁为什么在那个时间点去撞击这个中国尊呢？那么我看了一下视频中的天气视频中的天气呢是非常晴朗的。那么就是说这个飞机呢，不管是用雷达也好，还是用自己的眼睛目测也好呢，只要这个飞机的机长不是醉驾，那么他按理来说呢不应该撞下这个中国尊，对吧？他又不是晚上呢，你说这个视线不好是吧？或者说这个中国尊呢没有灯光，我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大白天，而且今天北京天气呢特别好，也没有雾，那这个机长难道是说突发疾病了吗？或者说飞着飞着之后呢，他就飞到这个中国尊去了？这又有说不通又有点说不通。那么就是说中国尊这个地方呢，我相信呢在地图里面呢都是标注的非常明显的这么明显的建筑物没有可能说不会在这个飞机的雷达上标注肯定标注了。而且你们想一下，就是说这种单人的飞机，你没有副机长，就是你自己一个人开的话，应该来说呢是非常非常难的，对吧？那么能考到这个机长的这个执照的人呢，也是凤毛麟角的。那么这个人呢，有可能是从部队上退役的军官，就是之前是这个空军的也有可能是这个民航的当然也有可能是这个飞行爱好者。你比如说前段时间被这个禁言的大 V 禁言了好像半年吧，那个谁叫这个陈震同学陈震同学是车圈大 V 嘛，那么他开着他这个好像是劳斯莱斯幻影还是什么，好像是电车嘛，那么用这个自动驾驶的时候呢，就和这个比亚迪一个电车发生了冲撞，当时那个人呢好像已经进了医院了。那么人家这个陈震呢没有闲着是吧，海陆空都考了执照飞机呢也考了执照。那么这个飞机呢，好像是一款低空发展低空经济的观光客机那你们想一下，如果说这个飞机，那么它出现这种事的概率呢，是人为的呢？概率高不高就是人为的呢，还是说这个飞机呢发生了一些机械故障？我觉得这种机械故障的可能性呢，相对来说比较小就是飞机它是直的撞到那个玻璃幕墙上把那个玻璃幕墙上撞了2个窟窿。虽然说没有像那个美国911那个世贸大厦那个客机就是说那个客机叫什么呢？空中客车吧，空中客车那个是很大的，对吧？非常非常大，有坐过大飞机的人知道。那么撞那个911上可以说是，对吧？举世瞩目。那么这个中国尊呢，首先第一点，它是北京的标志性建筑物，可以在全国甚至全世界都有它的一个什么样的知名度。第二个呢，就说是这个天气又非常好。第三个呢，就是说它这个飞机的时间呢，差不多是晚高峰了，对吧？好多在那上班的人都拍到了清晰的照片，飞机呢在空中解体，但是呢，好像没有发现什么了，好像没有发现这个飞行员的身体，对吧？这个飞行员
到底去了哪里呢？他跳伞了呢，还是说他自己也嘎了呢？我觉得跳伞的可能性呢，相对来说比较低啊。为什么这么说呢？你们想一下啊，一个飞行员在这么小的飞机机舱里面，对吧？你要跳伞的话，我感觉难度还是挺大的啊。那么从网上披露的信息来说呢，这个飞机呢，从这个机场起飞以后啊，就偏离了航线。刚开始还可以在他们公司的雷达上能看见它，最后消失在北京东五环，对吧？最后呢，可能这个管这个飞机的这个公司呢，没有办法就联系了空军，空军好像应该是没有及时找到吧？如果说能及时找到的话，对吧？他也不至于跑到这个中国尊上。所以说呢，这是一起我觉得有可能不是机械故障，对吧？至于什么原因的话，我觉得呢还有待调查。但是这个事件呢给人的震撼呢，我觉得非常大。就是从这个视频里面看呢，很多工作在中国尊里面的人员呢，都从这个应急通道往下跑，对吧？应急通道往下跑，所以呢，这应该至少算一个什么呢？安全事故，或者说呢，紧急事件吧，对吧？你说能不能算这种特别这种重大的这种像911这样的袭击？我觉得呢，目前还算不上这只能说是一个独狼式的这种碰撞。因为这2年呢，说实话，在天朝呢，很多这种汽车呢，是吧？这些人呢就会无差别的去冲撞。那么现在突然出现这种小型的飞机呢，飞到这个中国尊这一块难道说他也遇到什么事儿了？就是说这个飞行员，首先他是一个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专业的飞行员他不可能是这种，就是说这种，比如说游客的一个人开飞机的这种概率，我觉得比较小。你想一下，你是一个游客是吧？我飞机让你一个人开，这得担多大的风险呀，对不对？就即使是这种开飞机这种项目，我感觉呢也不能让他一个人开，没有人监控他呀，对不对？他突然开着，中途失控了怎么办？航线不知道又怎么办？对吧？这一系列问题没有办法解决，所以我倾向于这个飞行员呢，第一个他有可能是吸毒了，毒驾，对吧？第二个呢，有可能是喝酒了，酒驾。但你想一下，一般情况下就说是开飞机的人呢，他开飞机之前呢，都要经过什么呢？这种酒精测试呀，是吧？经过这种，最起码是一个简单的这种体检吧，对吧？看你血液里面有没有这种酒精或者说呢，对你的精神状态呢进行一个评估。我还记得这个美国演员叫丹尼尔华盛顿丹尼尔演那个机长，对吧？他这个机长呢，就是可能压力比较大吧，平常就喜欢把这酒带到飞机上，然后呢，等这个飞机进入这个平稳层之后呢，就喝点酒，自己就睡着了，让飞机呢自动驾驶，对吧？那么你们想想，那是个大客机那他这是个小飞机所以这个飞行员有没有可能说呢，他们家里出点事儿了，对吧？那么当然，我突然想起了东航的 M370还是哪一个客机这个客机呢，就是那个机长呢，好像就是在原工作岗位呢干得不舒心，最后呢给自己的徒弟干副机长，你说他心里能得劲儿吗？他肯定不得劲儿对吧？所以这个小型飞机的这个机长呢，难道说也是遇到这种降薪或者说降职这种事件，他心里想不开，然后呢就开这个飞机呢，对吧？我们只能说是分神了就撞到了这个中国尊，或者说呢他家里出事了，比如说呢老婆跟人跑了，孩子也是吧？老婆改嫁了，孩子改姓了，人生无望了，或者说呢他借了网贷是吧？什么网贷信用贷信用卡什么这贷款那贷款的，对吧？或者说他买了几套房子爆雷了，那么都有可能性就是说现在你会发现的这种就业环境呢，确实呢波及到了很多行业，对吧？那么这2天呢，刚好遇到这个冯小刚演这个电影叫《抓特务》就是我们会不会回到文革那个年代，就是来一个2次文革？因为你看像美国这种国家呢，他们如果说国内发生这种矛盾，或者说呢
经济环境不好的时候呢，他们就会打仗啊，比如说去打伊拉克、打叙利亚啊，打这个伊朗，对吧？那我们天朝呢是一个礼仪之邦啊，通常情况下呢是不去侵犯外族的啊，不去，甚至自己的有时候呢吃点亏，对吧？但是呢，对内啊，或者说我们的矛盾呢，可能往往是内部解决，比如说1942的大饥荒，比如说文化大革命，是吧？比如说其他一些历史事件，那么遭殃的呢，通通都是老百姓，对吧？所以那现在在这种环境之下呢，我就劝一下大家呢，如果说你真的心理上承受不了的话，那就摆烂吧，千万不要开着飞机乱撞啊！以前是开着车乱撞，现在开着飞机乱撞，你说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这个驾驶员到底是谁呢？他的身份又是什么呢？有人知道的可以留言，对吧？